雙脈衝干預減少打鼾。根據用戶情況，使用 TENS 加號 EMER 雙脈衝技術自動實施從弱到強的干預措施，通過識別骨傳導、按摩呼吸機，幫助防止打鼾，以恢復肌肉張力和順暢的呼吸通道，讓你在睡眠中不自覺地停止或減少打鼾。AI 智能感應，防打呼嚕，好睡眠，好精神。